这里是料理秘方研讨会的频道，我是林社长，专门分析营业店家的操作，学习别人成功经验。有兴趣欢迎订阅。我们废话少说，马上开始。今天我们来看看百货公司美食街连锁餐点。想要有效率的经营餐饮业，省时省力是重点。各种食材能够长时间冷藏、冷冻保存也是关键。可以参考百货公司美食街那些免火快煮餐点，使用电饭锅、气炸炉、免火电磁炉来避免烹煮气味。现今餐饮业食材冷冻技术进步，口感更胜生鲜。我们接着看，这盘咖喱饭在开店前准备米饭，融化高汤咖喱汁，气炸冷冻炸鸡肉，微波配菜即可。鸡蛋保存较短之外，所有食材皆可以长时间保存。保存方式也只需准备冷冻柜，不需要冷藏柜。做生意快速方便，配方统一是非常重要的关键。我们接着看，冷冻熟牛排微波后，H 炉煎出颜色。面条也是使用台湾早餐速成包黑胡椒铁板面。红萝卜、花椰菜、玉米都是冷冻直接水煮的蔬菜。成本我估一下，大约65元，美食街可卖200元。我们总结一下，了解餐饮业冷冻食材技术，对于我们经营餐厅的业者十分有帮助。成本略高，但是节省食材筛选、切割、保存的成本。台湾冷冻运输业发达，食品科学世界第一。想知道拉面、日本料理、健康餐、咸酥鸡、手摇椅的全冷冻配置方法跟秘方，请订阅频道。好了，希望这篇影片的内容能够带给您想法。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订阅点赞。我们下次见。